要说我太奢侈，对我太奢侈，他让我肌肤保持天星吗？怎么会变成？啊，算了，反正胸部也很大嘛。哎，你说什么啊？啊，不是、啊、不是、啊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的另外有做一部很棒的片，它叫做《海角七号》，它一定会很好看的啦。好吧，那先饶你一命好了。如果不好看哦，你就死定了啦。那我们欢迎地势小队《海角七号》。